我是大东北，今天呢又来到了老道外，咱们找一找百年的老店，就在前面，走吧。在道外呀，有两个鸡非常出名，一个是荣华炸鸡，另一个就是老君炉的烧鸡。到了就他家，人非常多呀，人真多呀。老道外呀就是这样，你看看这屋里这人，全是喝着小啤酒，吃着群酱，人也非常多。这是他家群酱，看一看。他家这个鸡非常出名，非常出名。东北啊！哎，这是吃完了，吃完了。哎，喝一扎呀？啊，行，慢点，慢走啊，慢走。咱家店干多少年了？这品牌一百多年了，在这个位置干了四十多年了。来他家店必吃的就是他家的烧鸡，这烧鸡多少钱？32.8一斤，一只鸡大概60多块钱啊。一会儿我来一只啊，我来一只。这是啥呀？这个？啊，这个肠，粉肠、小肚、干肠。这个蛋卷。这个是酱骨架是吧？酱脊骨。39.8一斤。猪手。看看吧，这就是老道外。看看菜已经上齐了，这是我点这几样啊：烧鸡、排骨，这是酱脊骨、干豆腐卷、猪手。粉肠，大家发现一个细节啊，就是他家连盘子都不用，直接给你上塑料袋。你像那个正阳楼啊，是下边垫的全是牛皮纸，而他家就是直接塑料袋了。只要来他家，喝的是情怀，吃的也是情怀。你看，全是酒给你溜着，这就是老道外的生活，喝酒、聊天、叙旧。来吧，咱们也倒上吧，小酒也得掐上，人都喝，咱也得应应景，对不对？他家这个店啊，号称百年了嘛，咱这个啊。比他还硬，比他还厉害，好几百年了。我发现最近呢，爱上这个菊花白了，离不开它。知为什么吗？因为吧，我吧不胜酒力，还挺馋这个酒的。所以说呢，它正正好好适合我，非常适合我。喝呢还喝不多，这酒喝着非常不错，入口绵柔，回口甘甜，嘎嘎的。敬你们一杯，节日快乐！我干了，你们随意。来，没人。没人那什么呢？来吧，来个大烧鸡鸡腿儿，你看这碗过不过瘾？老入味了，老入味了。我一吃这烧鸡啊，又想起来我跟我妈那年上山东那年，我一小时候8岁，在火车上坐绿皮火车，一坐坐了2天0宿。我对面啊，就是几个。叔叔吧，拿这个大烧鸡嘎嘎就掰，那把我馋的汗蓝子都下来了。那男的给我拽一个鸡大腿，我妈不让我要，后来那男的就给说孩子吃吧。那我吃完那烧鸡太香了，这个烧鸡就是我小时候吃那个烧鸡的味道，真的真不错。没事啊，小酌两杯不错，是不是？我发现菊花白呀，在这种场合也非常适合呀。来吧，小酌一杯。我这个杯啊，百年古董，价值人民币10万以上。干！干豆腐卷，我们哈尔滨一般熏酱里边都有这干豆腐卷。啊，这干豆腐卷也是那个一股鸡汤味儿，而且还有熏的味道。这个熏，就是这个颜色发红，是熏出来的。先酱后熏，口呢一般都是稍稍偏咸一些。看这人家粉肠，你看他家这个粉肠，就是咱们现在就是直接可以看到葱花、松仁还有姜，里边还有肉。88年的我跟这个屋里边这边人啊有点不搭哈，有点不太合群。吧嗒一口菜，滋滋一口酒，来，啊，爽，过瘾。舒服。一般都说呀，情怀大于味道，而他家呢，情怀和味道划等号。老君炉啊，在哈尔滨也是百年老店了，中间呢没断过。你像从爷爷他父亲呢，又是他，这没断过中间。就是味道呢，就是老味道，吃着确实不错。我呢，这个人啊不胜酒力，我就是喝两杯，剩下的给我媳妇拿回去。我媳妇过节嘛，一会儿我跟她晚上再喝点，对不对？